些台厂可以享有渔翁之利。我们看到联发科除了有华为转单的利多联想之外，这次在中阶的5G 晶片天玑820也获得了红米的采用。我很高兴在今天跟大家宣布，全新的5G 天玑产品天玑820在这边正式发布。抢攻中阶5G 智慧型手机市占 ，IC 设计大厂联发科发布最新款天玑820系统单晶片，一推出就获得红米中阶5G 手机采用，也让外界纷纷认为，在美国启动科技猎杀、围堵华为的情况下，联发科反而能因此受惠。台湾的相关 IC 业者，其实包括了台湾的 IC 业者的龙头，甚至其他的一些相关的一些领域的一些厂商，其实多多少少都会受到一些转单的一些好的一些效益。如果海思晶片被禁，联发科顺势成为替代品。另一种情况则是，如果华为已经完全没有退路 ，OPPO、vivo、小米等中国品牌将抢得市占率，主要晶片供应商联发科也会直接受惠。欧系外资就出具报告指出，目前联发科4G 处理器晶片市占率可望从目前的15%倍增到30%，明年更可达到60%。5G 的部分，今年市占率为20%，明年更可能冲到60%。因此，上修联发科目标价从430元升到500元。美系外资也将平等从原先的中立调高到加码，目标价从378元调高到470元。5G 的智慧手机，我想即使在短期间会有一些订单的递延的效应，但是中长期来讲，大家还是非常乐观的预期，5G 手机还是会带动很多相关的一些半导体的一些市场的发展。只是除了5G 手机，川普主要眼红的就是华为5G 基地台，基础建设持续投资，部件速度快，未来基地台部件时程可能就会在这波禁令中受到影响。对此，射频 IC 厂立基就表示，今年华为订单目前来看都没问题，但基地台的部分比较需要留意。另外，细粒也表示，如果中美谈判条件越来越严格，恐怕会拖累出货动能。目前虽然多数晶片设计厂第2季普遍都抱持乐观态度，但随着华为去美化需求延伸，台湾晶片设计厂商面临更多挑战。记者柯信詹明化台北采访报道。好，所以我马上来华为概念股超级比一比，在基本面当中到底影响有多大？OK， 这块来讲，我们先跟大家讲，就是在这个华为的这个事件之前，我们先讲到这个前一个礼拜，台积电才刚刚这个所谓的宣布要赴美设厂。我个人觉得这块来讲其实蛮重要的。其实简单来讲，虽然说法人圈来讲常常会提到说，这个你为什么会跑去一个这个成本这么高的地方拉高，就造成你的这个成本拉高，这个毛利率下压哦。但是要跟大家提到这个让利的部分，美国政府让利，比如说土地便宜啊，税，我个人觉得都还好，因为这些怎么让利都不会导致你获利大幅跃升。最重要的部分是跟美国的一个关系能够大幅的拉拢。这一块来讲，在前一个礼拜觉得市场可能觉得不是很关注，没想到这个华为禁令出来之后，那就自然就有很大的关键。那因为我们刚才提及他每一次会提到你到底多少%技术来自于美国，他就会咬死你可不可以出货。所以他也知道这个台积电目前的状况，所以到底未来是不是愿意开放，其实这是很重要的关键。当然在这几天讲的时候，他在美方的部分不愿意讲到，而且他还说台积电也说我们不代表可以出货，我们也是要观察。那当然不可能在这里马上就放他过，但是我个人觉得后续来讲，其实对台积电会有一个蛮正向的。简单来讲这个媒体大家都可以看到，在这个上次法说会才说，我们还在看，脚步也许没那么快，不到1个月，啪结束了。官方说法说没有，我们要去美国设厂，对，所以最后哇就去了。所以我就说，它中间被压着，很快就通过。这个中间确实他们两边得到了很多的共识。过去台积电非常中立，他不会想要选择站在哪一边，所以这次有一些被迫被选择的感觉。是。那这一块来讲，其实严格来讲，它是两边都还处理得不错，因为华为它也尽全力的供应，当然是为了他自己的利益啦。但是他
这个能够持续供应，其实就是给中方的一个面子。但是在美方的部分，他也不得罪。那其实严格来讲，对台积电是非常正向。所以我认为说，在科技战的情况下，就代表这个后续来讲，对这个台积电的一个部分来讲，是一个很正向的一个状况。所以我认为说，短线哦，目前来讲，我觉得市场对这个整个架构的一个解读哦，有稍微这个有稍微过度的这个所谓的。悲观的感觉，所以有超跌的可能性。对，因为我刚刚提到从几个关键点，我跟大家提2个关键。第一个部分来讲，就是之前讲25，然后大家原本以为是10，这次他没提数字，大家解读是0。结果如果不是0的话，对，只要最后不是0，结果就截然不同，直接大家用最差的状况下去做解读。对，而且我个人觉得有一个中长线的很重要的议题哦，大家回去看一下新闻哦，就是说前一段时间。川普因为疫情控制不了，然后大家在指责他的时候，他就是他的目标就把它转向中国，就讲病毒是从那边来的。对，而且他转移焦点第一。对，第二他有讲到一个重点，我之后会调查，而且他当时提到我要报复，我就会从贸易战下手。那现在其实就是他在做的事情。但是呢，我跟大家讲，他所有都是为了年底的选举。那我常常跟大家讲，大家他的行为其实蛮好猜测。你只要自己想一下，如果今天是你要选总统，年底11月，那假设疫情获得控制了，你到底觉得继续战对你比较有利，还是抢救经济跟中国握手，哪一个会比较有利？大家要的是希望能够经济的回升，失业率能够回升。所以我觉得中长线只要疫情获得控制，这整个议题自然整个焦点就会明显的消失。所以如果说我个人来讲，变成说短线来而言，在这里呢，这个有点过度解读。那这一块来讲，我们用一档个股哦，那常常大家都在讲这个冲击有多大，大家都用形容词哦。那我就跟大家讲，其实我们法人有时候老板不见得能够接受形容词。对，你说冲击很大，把数字拿出来。对，数字拿出来，我们就举一档哦，这个所谓的南电的一个例子为例哦。那我们就用这个情境分析给大家看哦。这个可以看到左边就是假设原先预估就是假设美国政府没有介入，就是没有这个华为事件。那我简单来讲就是看到它无论是它优势就是出华为的毛利率是16%。可是其他非华为的部分只有14%，就是华为因为它的比较高阶，所以它毛利率优于其他人。那我们后续就两边是用2个情境。第一个来讲，就是说它的优势就是目前这个载板是非常的抢手，所以假设华为真的订单这个接近这个10几个%真的流失的情况下，严格来讲它不怕找不到其他的客户把这个订单买走。可是它有个缺点，因为原本16%对比14%。所以你未来这个华为16%，你假设卖不掉，你卖给其他人，你大概只有14%的毛利率，对，你就会掉2%的毛利率。所以整个结论来讲，你看到最下面，它的获利整年大概掉4%，其实应该来讲并不大。但是我们给一个更假设啦，大家不接受这种状况，讲得很悲观。我们看到最右边，就是呢，华为这个接近2成的掉了之后，完全没人要。然后呢，它就真的掉了。没人要的机会大吗？理论上，我跟你讲，除非就是疫情到年底完全都控制不了，那当然不敢讲经济面这么萧条的情况下，它会导致最后这些订单停了之后还转不了给别人。可我觉得这个几率是非常低的。所以整个架构就算这样情况下就是整年度的这个获利衰退大概接近2成之内。所以并没有大家讲到的说这个所谓的这个感觉好像这间公司可能会垮的那感觉哦。所以整个架构来讲呢，还是认为说这个今年它这个转亏为盈的状况是可以获得确认，所以它今年股价才有这么强势的表现。只是大家当然指责啦，说这个它从疫情低点以来，其实已经涨到翻天了。应该说它早就已经股价已经过了那个所谓的疫情的起跌点。所以当然在这个时间点呢，我刚刚最早提到，其实这个是第4季有可能会影响，但是无论如何。看到黑影星就开枪，因为大家也不知道，我不卖他卖，我最后反而，所以大家就是比手脚。可我跟大家讲，特色就是，这只要稍微一修正之后，大家理性就会慢慢的浮现上来。所以我个人觉得说，在这一块来讲，其实后续的操作倒是不用这么的恐慌。我觉得后续来讲应该要稍微冷静。那建议长线的投资人来讲哦。比较重要的观察，你先不要管这个价，因为价波动很大，大家看不懂。我跟大家讲哦，你稍微看一下这个个股的月均量，这些华为概念股，只要后续的成交量回到之前的月均量左右，显示呢这个多空对战的状况已经稍微告一段落，我就觉得其实你可以
分批的下去做介入。那至于个股来讲，我们就帮大家统计这个华为的这个所谓的比重的一个部分，从这个 IC 设计的一个部分呢，相对比较高的公司，联发科是不高啦，纯粹是代表性的个股跟大家讲一下。那包含这个晶圆店啊、力基这些来讲，都是这个有接近2成的比重的个股。那再来我们看到这个 PCB 的个股，刚刚提及的南电就是所有 PCB 这个比重最高的个股。那虽然说大家有时候会讲到，其实它这次是以这个半导体为主要目标 ，PCB 反而跌得很重。那我刚刚也提到，就是因为涨太多了，就是真的是涨太多了。过去这一波 PCB 涨很多。对，那重点为什么涨很多？就是在这个事件之前，外资是全面性的看好，不断的喊买进，所以涨多的情况下来到这里呢，突然就有些人觉得干脆顺势获利了结。那外资也有一些干脆呢，它也转为中立，但是还是有外资呢，还是持续看好。我个人觉得中长线的部分，只要这个第2季的疫情能够见到高点，下半年回升，我觉得整个架构来讲，应该都还是有持续往上的机会。那再来，我们可以看到其他零组件的部分占比比较高的公司来讲，包含大立光、玉晶光、同心电，那最近来讲都有这个拉回的一个味道。还有再是网通族群来讲哦，那这一块来讲，主要还是在 PA 生化家族群的一个部分，包含稳懋、联亚，甚至在这个宏捷科的部分，近期股价都有比较明显的拉回。我建议大家最重要的观察，等待它量缩，这个所谓的多空对战的状况稍微告一段落，其实中长线我还是建议大家这一块还是值得投资的哦。好，所以有时候高处不胜寒哦。这一波看到 PCB 从高档做滑落，那有哪一些相对安全的受惠题材呢？我们休息一下，稍后告诉你。